住手！少君，林渊叔好。那么客气做什么？他们是来抢武魂的。武魂？我等要前往武魂。君上正在等你们。林渊，岳小子，什么事？你们和启魂邪教是什么关系？想必营统领已经都告诉你们了吧？我想听听你们怎么说。营统领并不是会重伤污蔑对手的人，你可以相信他的话。他对你的评价还真高。他是值得尊敬的对手。怎么了？我好像有些害怕的感觉。奇怪，我为什么要害怕？有我在，怕什么？朔玄姑娘，你知道启魂珠是做什么的吗？恒道众送给君上的贡品，以此换取他们那个可怜犬眼的安全。那珠子里可都是人类的生命力啊！那又怎么了？你不会觉得不对吗？恒道众他们是人类都觉得没问题，我为什么要觉得不对？没有生命力，君上要怎么治疗我的族人？你是这么想的呀？几位还是先在这儿等一会儿。没事的。居公子是烦恼，若是我们与朔玄姑娘兵戎相见，你应当帮哪一边吗？不是，我是担心今朝和小月。我和他想保护的东西不一样。君上。祝宇，你好吗？汝为何与恒道众一同前来？我等要利用武魂前往3年前的玉界书，将其盗出。3年前，汝等曾言，不知其因何失踪。如今汝却说，是汝等盗出了其。不错。君上先别动怒，我们也是不久前才得知当年其失踪之事的真相。是吗？3年前，营统领竟然答应让其冒险留在人间，我看你们那时就已经知道真相了吧？此事是如此。老三，3年前，其被带离玉界书之时，我曾与犯人有一面之缘。是何人？3年后的扁罗环。当时三弟告知我，3年后的今日，
他因受伤无法再承受与其的共鸣，因此他要将其带去无言村，令他与岳金昭相逢。如此，当日你我的约定方可履行。原来如此。探子回报，几日前你们想把少君请回御界书，结果扁统领被少君意外重伤。岳小哥和少君是准备助横道众一臂之力了。以后的事先不说，事关我的过去，我当然要跟他们一起去亲眼看看，究竟是怎么一回事。我要是没被偷出来，就不能遇见今朝了。那样的话，这3年会很难受。让我们去巫魂吧，好不好？其与岳金昭相逢是既定事实，君上若是一意阻挠，令时间之流扭曲断裂，进而时空崩毁，那时便悔之晚矣。鼎夜，昔时神农曾言，过去之事皆为既定，必将发生，无法改变。为何嬴旭微所言与神农所言相左？或许是因为神农大神对六族并不信任吧。当年神魔之战，便可见六族心中贪婪，而且历经千万年，九泉守护已不知变更过多少代，讯息出现谬误，也是情理中之事。其离开御界书已是既定，即便吾不允他们利用巫魂，亦会有其他因缘促使历史完成。让我们去巫魂吧，好不好？允你可以，但吾要热海药环以为交换。热海药环不是在招远呢？君上莫非有意与我等同归于尽？吾心意已决。待他们进入泉眼之后，我会传信命清妃送来药环。汝若是失信，吾会荡平御界书，引他们前往巫魂。是。跟我来。朱宇，我真的是创造出来对付你的兵器吗？汝是吾的女儿，汝虽自秘术而生，然汝之血肉皆出自吾，且于吾体内孕育成形。汝是吾的女儿。朱宇，你一定不要做坏事。我喜欢你，可是我也很喜欢大家。我不想有一天跟你战斗。朱宇，若是有那一日，便由汝来取吾的性命。汝是吾的女儿，唯有汝方可杀死吾。这就是巫魂。
每次见到泉眼，都不禁要感叹造化之奇妙。那些是什么？那些都是我们的族人。天青之海生变后，君上将余族幸存者收容于此，以自己的生命力为我们疗伤。历经数年，像我和硕玄这样修为较高或是伤得较轻的，总算可以自由行动。可是更多的族人还在这沉睡着。少君，你被横道众带去御界书之前，便是在此沉睡。这里，我上次受伤的时候，就是在这里醒过来的。那本来是我的位置。上次？哪次？你不都是和我们一起来的吗？是我们在风烟翼坠崖那次？是我命令他不许说的。不到万不得已，我们并不希望你们和余族或祝羽产生关联，以免最后……还没到最后，就别担心那么多。宁虚微，打开武魂吧。时间之息只能开启片刻，快！有话快说。硕玄姑娘，再见。什么意思啊？萧欢。老大，还有何吩咐？走吧。你们要保重啊。我们要怎么确定该回到哪个时间点？时间之流自会告知我们。明姑娘，不知你是哪一泉眼的守护？我们道出其后，还必须进入泉脉完成仪式。几位统领昨日说，让我们随行亲自见证过去的秘密，可到了今日，却把我们变成了盗窃的共犯。若是扁统领不肯先言明进入泉脉所为何事，我们恐怕是爱莫能助。这可不是个好听的故事。明姑娘，告诉他吧。蜈蚣。
这是要带我们回到3年前？应是如此。我们不是要回过去的御界书吗？这好像是落日部啊。落日部。体力都太虚弱了。小修儿好温柔啊！哪日世书若是被人关进狗笼，我待你还会更温柔。小心机关！啊，不对，这本来就是你们设的机关。这本是我们收藏起魂珠的箱子。当日你们在这箱中发现了龙晶，可在那日清晨，这箱中还只有起魂珠。如果不是那款龙晶，我们也不会去无言村，也不会再遇见林渊。原来是这样。飞行器也是以龙晶作为能源，麻烦居兄从中取出一小块龙晶给我。啊，好。难怪此处会有一个时间的扭曲点，这也算解了我心中疑惑。不知什么时候会有人进来，我们快走。仙女。看来，我们做完该做之事后，便会被送回时间之溪。这倒省了不少事。这里是……嘘。清妃姐，不行。清妃姐，不必这么严厉吧？我又不是小圆。你的想法可比小圆胡闹多了。其虽然是我们所创造出来的，但它也是一个生命。我们如此将它囚禁在御界书中，计划与祝宇决战之时，再让它苏醒，完全是将它当作兵器看待，有些过分了吧？
它是我们对抗祝宇的唯一手段，容不得任何闪失。我们不是已在他身上下了秘术，令他只能听从我一人的命令吗？只要我小心在一旁看护，不会有问题的。求我也没用，有胆量找大哥耍赖去啊！守卫的口令我已经改过，你自己偷偷进去的话，后果自负哦。哎，清妃姐，清妃姐！看我做什么？谢谢你帮我说话。我本来想带个漂亮的小姑娘当跟班，多惬意，可惜老大和清妃姐都不同意。哎，哦，所以你对齐丽小圆那么好？这没什么关系吧？好了，过去的那个棋就在这房间里吧，走吧。等等，这室内安置有守卫，只要有我们4人之外的人进入外室，守卫便会现身拦阻。我们必须速战速决，否则惊动了整个御界书的人，便麻烦了。没看见守卫啊！抬头。这不是我们在基业港遇见的那个机关兽吗？3年前，角盾被窃贼击毁，清妃姐将它稍作修整之后，扔给了启魂圣宗废物利用。这家伙也是时运不济，2次都是毁在我们手上。闲话少说，快去偷小月吧。
3年前，我就是这样一直睡在这儿。开启的机关在这边。迎旭威，2个棋，哼，擒住你们，自然便知分晓。鹰统领，手下留情啊！老大，鹰统领，做个交易吧，你放我们走，我们再把扁统领还给你，如何？你们究竟是何人？为何要盗走棋？莫非你们是余族所遣？这个嘛，你是在对我下药？近来我似乎时常携人为质啊。你们先走，之后在吴垢会合。老大，消消气，反正祝宇花点力气就能够感应到棋的存在，他丢不了的。为何会有2个棋？你为何要帮助他们逃走？因为我同他们是一起来的，从3年后。之前，武魂药环确实有过一刹那反应。如果我没记错，现在的我此时应该正在锁河山搜寻入侵者。老大，你要去确认吗？那几人是何来历？你们为何要盗走棋？那名戴眼罩的青年叫做岳金钊，是代替我与其共鸣的人。另几个人是他和其的朋友。代替你与其共鸣？3年后，我因为受伤，无法再承担与其共鸣的任务。我们此行便是为了让岳金钊诞生，令其与他相遇。这封信记载有一些之后3年中会发生的重要事件，例如数刻之后，祝宇就能感应到其在一处名为屋檐村的所在。你的药性片刻后就会解除，我先走为上了。你去哪儿？归墟。龙潭九泉之龙潭。老大，你是我们最强的大哥，从小到大，我经常藏在你身后躲风避雨，这次也麻烦你了。老大，这一回是真的再见了，保重。岳小哥和少君是准备助横道众一臂之力了。以后的事先不说，事关我的过去，我当然要跟他们一起去亲眼看看，究竟是怎么一回事。我要是没被偷出来，就不能遇见金钊了。那样的话，这3年会很难受。让我们去巫魂吧，好不好？其与岳金钊相逢是既定事实，君上若是一意阻挠，令时间之流扭曲断裂，进而时空崩毁，那时便悔之晚矣。鼎烨，昔时神农曾言，过去之事皆为既定，
必将发生，无法改变。为何嬴旭微所言与神农所言相左？或许是因为神农大神对六族并不信任吧。当年神魔之战，便可见六族心中贪婪，而且历经千万年，九泉守护已不知变更过多少代，讯息出现谬误，也是情理中之事。其离开玉界书已是既定，即便吾不允他们利用武魂，亦会有其他因缘促使历史完成。让我们去武魂吧，好不好？允你可以，但吾要热海药环以为交换。热海药环不是在招远呢？君上莫非有意与我等同归于尽？吾心意已决。待他们进入泉眼之后，我会传信命清妃送来药环。汝若是失信，吾会荡平玉界书，引他们前往武魂。是。跟我来。朱雨，我真的是创造出来对付你的兵器吗？汝是吾的女儿，汝虽自秘术而生，然汝之血肉皆出自……就别担心那么多。宁虚微，打开武魂吧。时间之息只能开启片刻，快！有话快说。寿玄姑娘，再见。什么意思啊？萧欢。老大，还有何吩咐？走吧。你们要保重啊。我们要怎么确定该回到哪个时间点？时间之流自会告知我们。明姑娘，不知你是哪一泉眼的守护？我们道出其后，还必须进入泉脉完成仪式。几位统领昨日说，让我们随行亲自见证过去的秘密，可到了今日，却把我们变成了盗窃的共犯。若是扁统领不肯先言明进入泉脉所为何事，我们恐怕是爱莫能助。这可不是个好听的故事。明姑娘，告诉他吧。蜈蚣，
住手！少君，林渊叔好。那么客气做什么？他们是来抢巫魂的。巫魂？我等要前往巫魂。君上正在等你们。林渊，月小子，什么事？你们和启魂邪教是什么关系？想必营统领已经都告诉你们了吧？我想听听你们怎么说。营统领并不是会重伤污蔑对手的人，你可以相信他的话。他对你的评价还真高。他是值得尊敬的对手。怎么了？我好像有些害怕的感觉。奇怪，我为什么要害怕？有我在，怕什么？朔玄姑娘，你知道起魂珠是做什么的吗？恒道众送给君上的贡品，以此换取他们那个可怜犬眼的安全。那珠子里可都是人类的生命力啊！那又怎么了？你不会觉得不对吗？恒道众他们是人类都觉得没问题，我为什么要觉得不对？没有生命力，君上要怎么治疗我的族人？你是这么想的呀？自吾，且于吾体内孕育成形。汝是吾的女儿。朱宇，你一定不要做坏事。我喜欢你，可是我也很喜欢大家。我不想有一天跟你战斗。朱宇，若是有那一日，便由汝来取吾的性命。汝是吾的女儿，唯有汝方可杀死吾。这就是巫魂。每次见到泉眼，都不禁要感叹造化之奇妙。那些是什么？那些都是我们的族人。天青之海生变后，君上将余族幸存者收容于此，以自己的生命力为我们疗伤。历经数年，像我和朔玄这样修为较高或是伤得较轻的，总算可以自由行动。可是更多的族人还在这沉睡着。少君，你被恒道众带去御界书之前，便是在此沉睡。这里，我上次受伤的时候，就是在这里醒过来的。那本来是我的位置。上次？哪次？
你不都是和我们一起来的吗？是我们在风烟翼坠崖那次？是我命令他不许说的。不到万不得已，我们并不希望你们和余族或祝羽产生关联，以免最后……还没到最后。几位还是先在这儿等一会儿。没事的。居公子是烦恼，若是我们与朔玄姑娘兵戎相见，你应当帮哪一边吗？不是，我是担心今朝和小月。我和他想保护的东西不一样。君上。祝羽，你好吗？汝为何与横道众一同前来？我等要利用武魂前往3年前的玉界书，将其道出。3年前，汝等曾言，不知其因何失踪。如今汝却说，是汝等道出了其。不错。君上先别动怒，我们也是不久前才得知当年其失踪之事的真相。是吗？3年前，营统领竟然答应让其冒险留在人间，我看你们那时就已经知道真相了吧？此事是如此。老三，3年前，其被带离玉界书之时，我曾与犯人有一面之缘。是何人？3年后的扁落环。当时三弟告知我，3年后的今日，他因受伤无法再承受与其的共鸣，因此他要将其带去乌岩村，令他与月今朝相逢。如此，当日你我的约定方可履行。原来如此。探子回报，几日前你们想把少君请回玉界书，结果扁统领被少君意外重伤，